大家好，紫菜下锅前到底要不要清洗呢？如何辨别和挑选紫菜呢？什么样的紫菜是优质的呢？今天就来解决这几个问题。紫菜生长在海边，属于海藻类，多为人工养殖。见过紫菜苗的都知道，紫菜幼苗的时期是可以在水中游动的，所以紫菜是在水里养殖的，而不是种植的。紫菜长大后，人们就会收割它，把紫菜拿到岸上清洗干净，一般是用淡水冲洗干净，再晒干，所以紫菜不是咸的，盐分很少。经过收割、晒干、整形，紫菜就变成我们在市场上看到的样子了。紫菜中是否有沙，就在于清洗的是否干净。紫菜用来煮汤是非常的快捷、简单、方便又鲜美，2到3分钟就可以出锅。紫菜营养丰富，干紫菜中粗蛋白含量达 30% 到 50%， 富含膳食纤维、多种维生素及钙、钾、镁等微量元素，还含有藻类特有的藻胆蛋白，具有很高的营养价值。紫菜还有一个比较特殊的是，硫磺酸含量比较高。什么是硫磺酸呢？举个例子，红牛饮料里边的重要成分就是硫磺酸。可见吃紫菜对身体健康是很有好处的。那么我们要如何挑选紫菜呢？紫菜分为头水紫菜、2水紫菜、3水紫菜，甚至到9水。紫菜它就是跟韭菜一样，割完一茬再长一茬。头一道收割的紫菜叫做头水紫菜，颜色偏黑绿色，色泽较亮，纹路纤细，价格较贵。而3水以后的紫菜颜色偏紫，纹路比较粗糙，色泽暗淡，相对来说价格也便宜。市面上经常有人说染色紫菜，染色紫菜到底存不存在？买来的紫菜放入碗中，倒入热水，静待30分钟。如果出现浅褐色、浅粉色或者深一点的褐色是正常的，如果出现紫色和黑色，就不是紫菜该有的颜色，很可能是商家添加了苯胺紫这种化学染色剂染色而成，千万不要食用了。但是由于苯胺紫染色成本较高，所以并不多见。在挑选紫菜的时候，紫菜颜色不同，并不全是染色所导致的，而是跟它的色素含量和收割季节有关系。那么如何挑选优质的紫菜呢？判别紫菜的好坏就是2个字，一是看，二是掰。一是看，看有3个点。第一点是要看颜色，用通俗的话来说，挑选紫菜就要挑选黑又亮，像鞋油一样的。颜色是黑绿色，基本上是头水紫菜，营养好，新鲜度也高。第2个点是看色泽，比较光亮的，色泽较亮，会比较好一些，光泽度会好。第3个点是看纹路，纹路比较纤细细腻，是比较好的，表面粗糙的，质量就不是特别好。2是掰，结构固定，不容易掉渣，结构越紧密越坚固，不容易掰下来，不容易掉渣的就是好的了。反之，结构松散不结实，只要用手一掰就出现往下掉渣的情况，就差强人意了。那么紫菜下锅前要不要清洗呢？前边咱们已经说过，紫菜有没有沙在于清洗的是否干净，晒晾的是否卫生。优质的紫菜在清洗和晒晾的时候处理得很干净，可以直接用来煮，不需要清洗。也可以看一下包装袋，包装袋上写有免洗或者无沙的字样，一般就是可以放心食用的了。但是有一些小厂家没有经过清洗，或者清洗的不彻底，又或者晾晒的环境不卫生，有风沙，这种紫菜一般是散装或简易包装的。你可以拿起紫菜轻轻抖动一下，就可以观察到有无细微的沙粒落下。紫菜有沙会严重影响口感，那么怎么清洗呢？紫菜直接用清水洗是洗不干净的，应该把紫菜放在温水中浸泡3分钟，让沙子自然沉淀，然后用滤网搅动一下，让沙子彻底沉底。用滤网把紫菜捞出来，捞出后在清水下冲洗2遍，基本上就可以除去沙子了。
那么紫菜怎么辨别？怎么清洗去沙？要不要清洗？朋友们这下是不是很清楚了？最后要强调的是，紫菜开封后没有吃完的话，建议放在保鲜袋中，放在干燥通风的环境下保存，这样可以保证紫菜的口感风味不变。千万不能放入冰箱保存，冰箱里环境潮湿，会让紫菜因受潮而变质。个人认为，没有什么比一道紫菜蛋花汤更鲜美、更舒心、更简单的了。我是李晴 Debbie， 喜欢就关注我，请转发给爱买菜的人们。咱们下期再见。